阿姨，玉米怎么卖的呀3块5一斤啊， ？3块5一斤，能不能跟您要一点？我钓鱼用的，不给您钱。不给钱，我要卖钱生活的，怎么能可以啊？是这样的，阿姨，这个玉米啊不白跟您要，等我钓到鱼，会把我钓特别大的鱼给您送回来，咱俩当交换，到时候你可以吃鱼，你看你愿意吗？我哪相信你？你在外面的那个哪也有人卖玉米的吧？是这样，就是我不能让您吃亏呀。您这个玉米不是3块钱，3块5一斤吗？我用不了很多，但是我钓的鱼很大，我给您看看哈。你看我钓的鱼，都是特别大的鱼，你看看。那我不喜欢吃鱼的。那您看这样行不行，阿姨？您先把玉米给我，等我钓到鱼，我每钓到1条鱼，我给您50块钱，你看可以不？哪有那么好的事啊？阿姨，因为你信任我，才有这么好的事儿嘛。我先把玉米得拿走，不给您钱。不给钱，你去那边帮人家买要吧，我要卖钱的。阿姨，我也给您钱，只是晚一点给您钱嘛。您看，天黑之前，您收摊之前，我就给您送钱的。我能相信你呀？能，我这边有拍视频记录，有成千上万个网友啊，给咱们见证了。我们交换个美好，您看可以不？那我相信你一次吧。那您这个玉米是黄的还是白的呀？黄的。黄色的，那钓鱼特别好用。我想要个7、8个，就是您给我的越多，我钓的也就越多。那你就拿去吧。那我拿了。哎，阿姨，对，我天黑之前会给阿姨送鱼的。她说钓到鱼都天黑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 8根。阿姨，您几点收摊？我5点左右啊。5点左右。那好，天黑之前我给您送钱。好。那谢谢您相信我哈，那我就先去钓鱼了。哎，好。多钓一点啊。要想鱼上岸，得拿粮食换。咱先给鱼做个饭。阿姨给了我这么多玉米，看看，这都是自己家种的呀，粒粒饱满。我们今天呀，不能让阿姨失望，多钓点鱼。满满一锅，点火，加入生命的源泉，放入枸杞、红枣、黄芪、柠檬片、桂圆、鸡英子、菊花、灵芝片、红糖多来点儿，蜂蜜多来点儿，白酒多来点儿，老坛甜薯玉米搞里头。大个体的鱼还是喜欢吃这个味道的。小火慢炖个1363秒。哎，又换新手机了，旧的嘞？没广告，没广告。这期兄弟们误会啊，误会，别当真啊。这老八刚来，不太懂，我们等待一下这个出锅，正经钓鱼今天。欧了，来老八。尝一口，好吃，好吃吗？漂亮，开始钓鱼。要想钓得多，咱得打重窝。这玉米呀，钓大鱼，相信不用我多说了吧，大家应该都知道。你看。而且这玉米还是阿姨自己种的，它粒粒都很饱满。我们希望今天呢多钓点大鱼，狠狠的打个底窝。欧了，开始钓鱼。今天咱们拿了一根富源百川的517 3代综合竿，这里边的鱼啊是混养塘，天气又不是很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尽量小钩细线软竿博大鱼。我们前期还是一样，鱼情不明，散饵先行。整2个大坨坨啊！抛出希望的第一竿，走你！直接攻底，守大物。哎，有接口，顶漂，来，顿一下，漂亮！哇塞，接口啊！这会儿我是钓的行程，我就感觉嘛，一直有鱼蹭的，没有实际的吃。
好家伙，来了！稳一点，稳一点。我们线用的细，气压比较低啊。其实鱼口吃的还是比较轻。哇，大头！我看到一张大嘴，看来我们饵料还是太香甜了，什么鱼都爱吃啊。起来，这条还有点大，稳一点，稳一点。这个大头鱼啊，在这里边不算是有效鱼，因为它比较少，它是这个净化水的嘛。但是我们能过到瘾也不错。来，老八，你看它直接吃饵，而且是上钩，漂亮。我们这个玉米煮熟了之后啊，加上一些调料，这味型特别重，有的时候就会容易招到这种鲢鱼啊。不过不要紧，这是前菜，走吧。现在鱼来了，我们就抓紧时间了。交流，好家伙，这条鱼跟我交流半天了，不知道是什么鱼。这会儿我钓的是底，我也感觉我们底窝该发窝了。哇，它不停的在点头，我的线细有点不敢动啊。哟啊，炸水了！完了！我用的是综合杆，但是只要我钓技在身，这条鱼应该问题不大。耶，老八，你看到什么鱼了吗？你信不信？凭我这么多年的经验，这是一条青鱼，信不？对，因为它疯狂的在点头，在要线。哇，这边接近5米的水深，这小竿细线博大鱼还是挺舒服的。你看，我就说吧，它是青鱼吧，漂亮，50块，起来。咦，这条不小。这个玉米打窝啊，还是非常好用的。特别是钓这种底层鱼，只要你耐心的等待，啊，这个浮漂一定会有动作。来，老八，我让它呛几口水，咱就抄啊。这鱼力好大呀，哇，一直往里扎，像个小毛驴一样。这个鱼，哎呀，还要线，这样可不行。到嘴的鸭子可不能飞了。来，直接抄，进来了。哇，这条鱼大，这么肥，我也算是破纪录了啊！能用个综合竿钓这么大的鱼出来。看这条鱼，肥得像小猪一样。但是我可跟你们说啊，没有我这么高的钓技，你们可不能轻易尝试啊！小心爆竿和切线。一条鱼50块，我们继续加油，窝里还有鱼。啥玩意儿？哦吼，小插曲，这条不能算哈。来，哇，接口，好家伙！耶，我就说我身手敏捷吧，最近减肥成功了啊。这个跳跃速度都变快了，哇塞！回来，不能往那边跑。我就感觉这个鱼啊，一直有泡泡它不吃，我就把浮漂直接拉到了1米深，结果刚下去，当就一个接口，上了那么一大坨饵料。哇，看这个杆子弧度，大弯弓，真漂亮。钓鱼佬就喜欢这种感觉，对吧？咦，别冲了！哇塞，别冲了，回来！这条我感觉应该很大，让我看看你呗。哇，正当年的一条青鱼。青鱼。青鱼大一些啊？对，这条大一些。来，老爸，可以抄了，差不多了。不太大，但是它力气好大。哦，搭桥了，怪不得我说这么能冲，搭到尾巴上了，也勾在尾巴上。这么贪吃吗？是因为我的饵料太好吃了吗？不管怎么样，大小是块肉啊。广东这边的青鱼啊，它放钓的就是不是很大，就这么大的鱼啊，每条鱼回50块，2条青鱼，1条鲢鳙。这个鲢鳙是无效鱼啊，我们再努力看能不能再搞一条，快来！哇！疯狂点头，接口吗？
好家伙，这个鱼啊，一直在闹，一直在闹。你看，我现在已经钓到1米深了，感觉这个马上要下雨，这个鱼越来越难钓了，含氧量不高，有点缺氧，它都上浮了都，一直在点头。好家伙，又是条青鱼，这就当我们的收竿鱼了。感觉这条鱼啊，可能就是一直在我窝子里蹭的那一条。你从底一直往上找，这都找到1米深了。老爸，你又打标枪去了？刚打标枪，你又上。刚打标枪，但这守了1个多小时，它不标，这一要上鱼，它标枪去了。来，准备啊！哇，是条青鱼，漂亮，这条大，漂亮，快看，这条鱼可以，50块到手，进去吧你。感觉这个天呢要下雨了，我们是3条青鱼，1条鲢鱼，青鱼3条，回鱼150，差不多了。老爸，这样，天快黑了，咱抓紧时间给阿姨送钱去，你把东西收拾了啊。阿姨，收摊了这是？摊了，今天生意怎么样？身体不太好，卖了多少钱？卖了几十块。几十块。那您平时一天能卖多少钱呢？也卖了不知道，我扫码去我的儿子那个毛。哦，扫到孩子那儿了。哦，您这就收了。你钓到鱼吗？钓到鱼了，我来给您送钱来了。您看，您猜我今天钓了多少鱼？钓多少啊？我跟你讲，我今天啊，钓了5条鱼。我答应不是说1条鱼给您50块吗？你看，这有250块，啊，都是用在买那个玉米的，对吧？那这个您收下。那你不要这么多吧？不，阿姨，这是您对我的信任。你看，我们素不相识的，您就把玉米给我了。那我给多一点，给你钓多一点鱼吧。你再给我一些玉米啊，阿姨，我给您的现金，这回您不能给儿子吧？你要留着自己花哈。那谢谢你了。我给多一点，还剩这么多，钓多条鱼啊。好，那我再拿一点啊。那谢谢您，阿姨。好。那您快早点收摊，回家休息吧哈。等以后有机会啊。有机会你要钓多的鱼啊。我再来管您要玉米哈。你是季节啊？你是季节啊？你是季节啊？那我听不明白，阿姨她说什么？你是季节啊，还嘛？他说你直接季节啊，给钱。对呀，因为阿姨之前给了我玉米，所以我给她钱嘛。好，谢谢你们哈。好，那我就先走了。钓多的鱼吧。